孔子，恕老身冒昧多问一句，孔子的眼睛是不是悬丝诊脉？嗯，真是聪明，要知道你惊鸿公子甚少在江湖上走动。在下赤焰卫秦胡。锦衣卫。好酒得和好友共饮才能尽兴吗？若是想死，尽管继续。对方什么来历啊？是温阳谷的两个结丹修士抢了我们的 boss， 门派里好多弟子都被打伤了。长老，快想想办法吧。我还在工作，但别担心，我已经派人去帮你们了。来吧，真身没空上，分身也能帮。《凡人修仙传 M》拥有超真实修仙体系，无论是组队下副本，还是和道友切磋功法，都可以让分身代劳。即刻下载《凡人修仙传 M》，修仙世界等你一起探索。在修仙世界中，法宝是修仙之人的必备物品，高级法宝可遇不可求。带你来看看《凡人修仙传 M》里有哪些奇珍异宝吧。怎么样？有心仪的吗？收服真品法宝不简单，你还需要足够的修为才能够收服它哦。快来下载《凡人修仙传 M》，和我一起体验超真实的修仙之旅吧！